他们说接着你还年轻，那就先别那么浮躁，很多事情你看不清楚，对你来说像是毒药，深呼吸松口气，只不过是一场游戏，别再把它看得太重要，先把烦恼装进抽屉，放肆的享受这舞台，先别怕他们听不懂，你是伴奏里的主宰，拿着麦克的孙悟空，看看你歌词里虚伪的成分，你变得越来越混沌，像心甘情愿跳进泥潭，想洗掉你的身份还怎么比，但是我根本停不下来的欲望的浪潮的把我推着走，谁能够救我，内心也渴望拯救，但是为了面子却开不了口，问自己挺过了这个夏天我到底会变成什么样，我根本看不到，但是我摆在面前欲望说的特别想要，你能够懂吧，内心开始变成无数个对立面，一个依赖熟悉的安全感，一个为了名利没底线，一个想多赚点钞票给爸爸买块新手表，一个想活得自由自在，只要我能开心就好，一个说你还特别年轻，别总想着赢，一个说难道有人会抗拒他变得年少多金，你要做天才疯子还是艺术家，我戴上面具当个演员，让每个人记住他，你们觉得我会成为哪一个，你们觉得我会成为哪一个，我不知道我会成为哪一个，谁知道我会成为哪一个，还是算了吧，包括我自己也不知道什么才是我想要，但不做普通人，像我这样的人怎么可能随便找到，别总是看别人有什么东西之后自己也跟着开始要，跟着你内心走，坚持最初的心原来这么重要，不对，我才不想输给别人，前面的话另当别论，就算跪得特别邪门，我也不想糊弄过了今年，剩下的只有年轮，年轻的男孩当然会害怕独自走了特别远的路，一旦把大人的伪装摘下，就怕别人不会觉得苦，还是回去吧，在熟悉的环境才舒适，说什么玩笑话，难道你心甘情愿一辈子就这么度日，挡在你面前的大山，难道你不想知道你和他有什么故事，可能是宝藏，可能一无所有，可能是最普通的树枝，里头见你要我的心声，你现在是孤军奋战，如果为了钱出卖了灵魂，那么你就是个笨蛋，对没错，我还年轻，还有大把时间给我摔跤，所以我不想再像豆腐一样谨慎，反正总有人拿我开刀， OK fine， 我不想再管了，现在后悔也一定晚了，舞台的灯光还在闪着，多少双眼睛还在看着我，已经无所谓我的歌词到底有几个人能听懂，反正我就是要唱，希望能够留在听我的人心中，里头见惯就放肆的闯，像一头狮子，这可是你的风格，烦恼就别再想了，没那回事，又不是你的功课，男孩子别害怕摔跤，要不然为什么要离开你的家，最后都会长大，不论一枝独秀还是开出遍地的花，